成立重工 T6 洒水车，23项专利赋能，高颜值适配多元场景，高品质筑牢可靠根基，高性价比直击需求痛点。客户倾心订购2台全智能车型，前置电子炮射程精准，6出口气控开关操控便捷，40型水冷雾炮降沉高效，低水位报警加灌口自动启闭更显贴心，电泳工艺加持，防锈耐用。上装附件不动焊安装，先油漆再装配，标准化流程，严控品质，智能化配置拉满实用价值，实力守护作业高效与安全。